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有技术的观众。今天呢，在锅炉房里面吃完了，我明天回家。我回家之前呢，先给这烟枪里面把这大烟给加满了。我们单位呢没有专职的水电化验员，我呢是兼职，是吧？一个月呢多给150块钱。虽然说钱少，但是呢，咱们的职责所在，是不是？你要让别人家的大眼呢，就不合适了。所以说呢，我自己加。很多朋友说这大烟加多少啊？嗨，这个只要是烟箱里面有这没有融化的大烟是吧？然后有水就可以了。这个呢也不固定说到底加多少啊。想多加呢就多加点，勤快呢就勤加，是不是？这里边还不少呢啊，我们这是双关的，是吧？一用一备。行了，就加这点吧，不少了。这袋子呢也没什么用，就给它扔了就行了。我们这锅炉房顶头啊，你看这个空间刚刚吧过滤了。今天呢是39的第一天，但是今天北京这天是也是挺暖和的呀，天挺好的。现在呢，我们这锅炉停了。看，现在俩锅炉都停着呢。看我们这回水现在还有32度，然后再看看我们这供水啊，这是压力2.1公斤。这供水呢现在是40度。温度都不高的，因为白天呢气温高，所以说呢这锅炉呢就停会儿。开锅。今年北京这天儿比较特别啊，现在应该是正冷的时候。现在呢，白天的外边呢是温暖如春的，外边暖和，你这暖气的供回的温度呢就会降低，因为你不降低以后呢，它那个用户那里边呢，屋里特别热，燥热难受。我们这呢是蒸汽锅炉，相当于是间接换热的供暖方式，是吧？有换热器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这呢这供暖温度呢全靠自己控制。冷了就咔咔的，是吧？多烧会儿，烧时间长点，把这温度顶高点。外边呢暖和呢，就少烧点，或者是俩大锅炉或一个小锅炉倒着烧，是吧？或者是再暖和呢，像这中午1点多到3点之间，这时候呢正暖和，这个时候呢就把锅炉停会儿，
你看我刚才给大家看的，我们的供水温度呢40，回水30，没什么问题。等到3点半的时候，再用大锅炉把这温度起来，是吧？这样呢，它用户感觉呢也舒适，是吧？这时候正热，它你暖气嘎嘎的在热，它在屋里面待不住，多难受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供暖呢也是有技巧的，也是有艺术的，是不是？你得根据这人的习惯，是不是？随时调整供回水这温度，是吧？锅炉的运行时间，这样呢，你才能保证，这用户呢又舒适，又暖和，别人呢他才不会投诉你。你说你大白天挺热的，你咔咔的，这出水烧到55度，是吧？那屋里面坐不住，那人家能不说你吗？说你这浪费能源，是不是？你这工作不细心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干什么你都要摸索经验，是不是？掌握着技巧才能干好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了。希望大家呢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呢，就评论、点赞、加转发，谢谢大家了，再见。